什么车呀？你要念手，凭什么用我的车呀？我是欠你的还是该你的呀？不借。哎呦，说的好像这车是你的一样，这车是你的吗？这车是我哥的，我想什么时候用就什么时候用，你管得着吗？就是啊，这车是我儿子的，借给他亲妹妹开怎么啦？你真是狗拉耗子，多管闲事你！我多管闲事，哼！我今天就跟您说，第一，这车是我爸妈给我买的，属于婚前财产，别说您闺女呢，就是您又都没有权利拿走，您闺女凭什么张口就要啊？第二，小妹她是个新手，磕了碰的，是算您的还是算她的呀？呸呸呸！你这个乌鸦嘴，你就不能说点好的？我当然盼小妹好了，可您别忘了，她当初是怎么把车灯撞烂的？幸亏是撞灯，要是撞到人怎么办？根据法律规定，当借车人无能力偿还的时候，车主是要负连带责任的。就算出事，你这个做嫂子的负担一点责任也是应该的呀。那照您这么说，您闺女要是杀人放火，您作为母亲是不是也得跟着进去？你怎么跟我妈说话了？小气就小气嘛，说那么多干嘛？等我老公发达了，别说十几万的车，几十万的车我都赔给你。行啊，咱们现在就去过户，只要你钱到位，手续到位，你想怎么开就怎么开，你想怎么撞就怎么撞。我，你是个人精呀，就你那台破车开了多久啊？还要转手卖给我闺女？嘿，你拿着钱去买新车是吧？你白日做梦。不，妈，你又在做什么白日梦啊？合着车给你姑娘白开还不行，出了事还得我媳妇负责，天底下哪有这样的道理啊？你占便宜也得有个底线吧。老公，你不是昨天洗头了吗？怎么今天又在洗啊？哦，我换洗发水了。不是我说，瑶瑶这占便宜的毛病早就该改了。您一开口她是我妹妹，那您怎么不说您还是她的亲妈呢？拿车这个事儿来说，您都不愿意给她承担责任，你凭什么让我们夫妻俩买单呢？还有我媳妇儿她可不是什么外人，她是这个家的女主人。今天我把话撂这儿了，别说是我的亲妹妹了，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我也不借。你不借是吧？你要是今天不借，我就在这你们家不走了。哼，不走你说的啊，那我今天还就告诉你这到底是谁的家。我只有一身坦荡。哎，下午我就不在家吃了，我约了哥们儿出去下馆子。哎，你不吃早点说呀，我今天做了你爱吃的青椒炒蛋，还特意给你炖了排骨汤。哎呀，你自己吃了不就得了？我一个人哪吃得完？吃不完又没人逼你，放点或者倒掉行不行？脑子能不能不要那么着？哎，一会儿吃完饭你准备了啥活动没？要不去搞那个最近最火的密室逃脱？哎呦，那个有啥意思？你怎么像个小孩子一样？今天啊，我可要凑这个。上次申哥啊赢了我八张，这次啊我一定让他倒贴回来。你呀，就跟你妈一样陪鬼。哎，你们来了。哎，申哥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还在家吃上了？怎么了？你们这是要？申哥，快别吃了，金山说要请我们下馆子。谢谢，我不去了，我这饭呢都吃到一半了，你们自己去啊。申哥，这你就不厚道了。上次你喊我，我二话没说就去赴约了。这次我都到你家来请你了，你怎么还跟我摆起谱来了？你们请人吃饭都不提前打个招呼的吗？要是你媳妇辛辛苦苦做了一桌子菜，你直接走人，你良心过得去吗？那行，你们先吃，我们等吃完呢，直接去打牌。咋了？饭不请啊？你不饿吗？这下可以了，老哥，走吧走吧。老公，你走了我怎么办？我头发好油，刚才在厨房不小心切到手了，碰不了水。那你们两个等我一下，我帮我老婆洗了头再一起出去。老公，你今天给我用的这个洗发水比之前用的确实好多了。那肯定的，我今天给你用的可是这款老姜王防脱固发洗发水，里面的成分是植物提取的，有生姜、何首乌，可以止泻去痒、强根育发，好闻又好用。这个还可以防脱固发？是啊，最近看你梳头一掉一大把头发，特意给你买的这个洗发水。这洗发水是国家发证的特殊用途化妆品许可证，产品类别可以育发，你可以放心使用。这么好的洗发水一定很贵吧？不贵，现在顶级我下方链接，两瓶才39.9元，加一瓶护发素啊，三瓶才49.9元。我说你到底是打牌重要还是哄你媳妇重要啊？我们都来这里快一个半小时了。老婆，碗筷呢？我放在洗水池里呢，晚上我回来洗啊。喂，干嘛？
我有事，你发烧了喝药啊，找我有什么用？我又不是医生，没有药不会在网上点个跑腿的呀。你脑子是不是傻？动脑子会不会啊？能不能别有事没事的烦我？我问你，你能天天请我下馆子吗？怎么可能？那你每天找我打牌又是为了什么？还能为了什么？你上次赢他那800块钱，他还耿耿于怀了。你，我说你有那么好的心，我媳妇儿餐餐做饭给我吃，对我嘘寒问暖，视为贤。你呢，只惦记着我口袋里的钱，视为金。俗话说，轻行臣，远小人。我为什么不哄着我的媳妇儿，而要花时间跟自己的钱过不去呢？你什么意思？合着我们白等呢？你这不是白等，你还是有收获的。什么收获？教训呢？我告诉你，你对你老婆怎么样我不管，但是我老婆一路陪我走来不容易，我把她当皇后，我就是皇帝，你把她当宫女，你就是太监。人必自尽而后人尽之。你走吧，我还得收拾碗筷，没空陪你打牌。我只有一身坦荡。妈，你怎么不敲门就进来了呀？我在我自己家，敲什么门呢？再说你也没锁呀。好吧，你有什么事儿？能有什么事儿？也不看看到了几点，还不准备做饭吗？难道还要我这把老骨头伺候你们俩？知道了妈，我这也起来做饭。不知道墨迹个什么，对门家的儿媳妇饭菜我就做好了。妈，你眼睛就那么厉害呀？人家对门做没做饭，谁做的饭你都一清二楚啊。我的眼睛肯定好啊，我一早上起来对面的厨房就冒烟了，哪像你们天天抱着个手机，晚上不睡白天不起，又懒又瞎。钟深，你又乱翻我包了，我包里的东西都是有规律的，你一翻又乱七八糟的，你拿钱就拿钱，你老翻它干什么？我没有翻你的包啊，我也没有拿你的钱。我包里的年钱都不见好几次了，包就在屋里，家里就我们这几个人，不是你难道是？看什么看，我没钱买菜，拿点年钱不行吗？妈，你没钱可以跟我说，怎么可以随便翻我的包呢？怎么了？都是一家人，你还有什么秘密吗？钱是我拿的，又不是被人偷了，大惊小怪什么呀？你刚才说这洗发水能治掉发？是的，这款老姜王防脱护发洗发水里面的成分是植物提取的，有生姜、何首乌，可以止泻去痒、强根育发。你确定有这效果？可别越用越掉了，你妈我就剩下这一点头发了，再掉了就去当尼姑了。这洗发水是国家发了证的特殊用途化妆品许可证，产品类别可以育发，您就放心用吧，我已经试过了，用的是可以减缓掉发现象的。哎呀，我这头发有救了，多少钱买的？贵不贵？不贵，现在顶级我下方链接，两瓶才39.9块，加一瓶护发素，三瓶啊才49.9块。我去看一下桃子。妈，你这么开心干什么去了？我刚才出去裱了个刺绣，一会儿就送过来挂在这里，我专门请的人绣的花开富贵。妈，你怎么不和我们商量一下呢？我还准备过几天在这里挂我跟钟深的照片，我都叫人家裱好了，就等着送过来。商量什么呀？你明明在家一分钱都不挣，这个家哪能到你做主啊？够了妈，你口中的这个家庭是我和桃子的，桃子现在为了这个家庭在牺牲，妈你不能这么说她。我是你妈，你都是我的，这个家不是我的吗？所谓结婚成家，是让原本两个属于大家庭的人出来组建一个小的家庭，而不是让桃子一个人从他们的家庭来融入我们家的生活。你起来洗了忘忘了凉吗？妈，我们把您接到这里来住，是希望您以一个客人的身份在这里享受我们的孝心，而不是你一个主人的心态无休止地插手我们的生活。距离产生美，人和人之间应该有些边界感，即使是最亲的人也应该是这样。你这是在嫌弃我，我走还不行？你走吧。你妈，桃子她才是这个家的女主人，您要是想在这儿待，就请您尊重这个女主人的身份，您要是不想待，我可以随时送您回老家。你也是当了儿媳的人，你闺女也是别人的儿媳，你应该更比我们更能感同身受才是。儿媳是来疼爱您的人，而不是您的仇人敌人，您不应该看她老实本分就无视她欺负她呀。我只有一身坦荡，我岁月刻的伤。